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杜华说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大家可以帮忙订阅哦。那今天的比赛呢，我们猜中两个上半场零比零，还有呢突尼斯一比零胜法国，然后比较可惜的就是澳大利亚这边没有猜中，我们猜中了三个场次哈，基本上是相当于三个场次，因为半场呢两个半场相当两个场次，对吧？然后呢也是直接的比分猜中。丹麦的这边输给了澳大利亚，是我们没有猜中的，太可惜了，太可惜了。好，那这一场球我们讲的是加拿大对摩洛哥，这场球呢其实比较好分析，因为摩洛哥基本上只要平就能够出局，就能够晋级，就能够进入淘汰赛。那么加拿大这边呢，就算是赢也是要被淘汰的，所以。加拿大这边应该是，不会太去争取吧，因为我觉得，除非是说加拿大的球员本身他拼一个比较好的表现呢，能给自己的在未来当中的职业生涯呢起到一定的作用，那对国家队来讲的话，加拿大今年已经没有什么希望了，所以呢，就只是尽个人的本分。那么。这种情况下，他们团队之间的配合呢，其实是不会特别高质量的啊，除非某个球员、两三个球员之间能打起来，所以呢，我们会更加笃定摩洛哥能赢。摩洛哥这边状态也是特别的好啊，二比零胜了比利时，对吧？打的比利时是没话说，而且产生了内部的一些矛盾，然后。我们是猜比利时，猜那个摩洛哥独赢的，然后比分的话呢，倾向于二比零战胜加拿大，或者是二比一战胜加拿大，然后呢，也猜一个一比一平，有这个几率啊，因为一比一的话呢，也是能够晋级的，摩洛哥能晋级，所以就是二比零。1比1，2比1，摩洛哥胜这样子哈。